該，你不該，我不該，你不該，我不該，你不該，我不該，你不該。不管是生活節，也是會務節，甚至是假日時啊，台南市安平區漁光島攏有大量車潮甲人潮，人車動線因為北平道路無法度開闢而受到限制，交通塞車也成為地方長年困擾。那每次大型活動車子要進來，真的是沒有辦法，南北側都已經做，這2座停車場真的都已經做好了，只是等道路的通行而已。南北平計劃道路工程總經費大約2500多萬，其中南平道路以及停車場已經佇咧去年6月份完工，也毋過北平道路因為風沙保安拿改變，送到審議委員會2屆攏無通過，因此立委陳亭輝邀集相關單位來會勘。我們一定要解編，所以我們要求說，如何讓公務局在開闢也可以跟我們林保署在保安林地的保護能夠雙贏。兼顧生態保護甲帶動地方觀光發展是上核心的問題。陳亭輝當場要求跨單位密集對接，在2禮拜內底針對委員會的所有疑慮進行技術修正，優化路型甲路況設計，甲影響樹木的數量降到上低，並一概通過，量早互漁光島一條安全永續的道路。台南新聞綜合報道。